把这机器给掰了。哎妈呀，掉下来了，你买塞井暖了。没电了吗？没，现在多大水了。哎妈，水多了啦，丢盘去呀。我们塞盘子不是塞井的呀。我看你全部的里面最好盘的得一些。对啊，哎，还是挺烫的。啊？机器也命运真好。其实这多差，我讲以政策来讲，这嘛是算得管的。耶、yeah. 看，也罢。